每到中秋，一家烤肉万家香，就朋友家人一起烤，相聚时刻好开心。不过就有网友 PTT 发问，记得小时候中秋一定要烤肉，还会连续烤好几天，为什么越来越不流行？觉得就是朋友聚在一起啊，都还蛮好玩的。如果下雨的话，就可能不会很想，因为都在户外嘛，有点麻烦。去餐厅吃比较方便。自己后来也不太烤肉，然后朋友有在发现弄的人好像也比较少了，在发中秋节在烤肉的人好像确实也比较少。就连看限动也可以发现身边烤肉朋友变少了，尤其从食材备料、木炭生火到最后烤完还要收，真的很累人。加上现在烤肉餐厅又很多。肉串、豆干放烤炉，不用动手也能轻松烤。烤肉餐厅多的是，开放时间也不限中秋节，这大大降低民众自己动手烤欲望。去吃烤肉店啊！现在应该很多人会这样吧？还是要应景一下，有一个过节的感觉。干贝、虾子、猪肉、培根，白色陶瓷盘上铺满各种新鲜食材，不想烤肉生活搞得灰头土脸。就连卖烤具业者都感叹，现在多数人会直接买电烤盘，随开随烤。跟去年比起来，真的掉蛮多，因为现在卖的话都是个位数啊。还没有破到十台。中秋烤肉很应景，但现在越来越多人嫌生活烤肉太麻烦，反倒餐厅电烤盘取而代之。三立新闻张伟、罗佩宇台北采访报道。